无怨无悔，拼尽全力的无畏多珍贵。用心体会，时间会证明选择对不对。忘了我是谁，那么所谓只愿在你的生活相随。别笑我沉醉，<来>是我心灰。

时间海，世间万物会留下爱。我绝不放手，我也不回头，为你哪怕我一错再错。我许下。 仙君，这是出空的老毛病了，你不必担心。老毛病？是啊，自苍日之战。啊，不提这个，坐吧。哦。 你就是与触空定下七次情缘的那位仙子吧？本殿早有耳闻，今日终于得见。没想到天界竟如此之大，几千年来竟从未见过你。小仙一直在姻缘阁忙碌，并未和其他仙官有所往来。以后可以常来我蓬莱居走一走，多结交一些仙友，对你多有益处。 您是帝修神族修明殿下，正是。你当真愿意出宫去丽那情洁吗？嗯。喝茶。哦。修明。 仙君吉祥、嗯。本殿与这祥云仙子甚是投缘，初空你若对人家没意思，不如就放他一马，免了剩下这些清洁，如何？ 你来霄云殿做什么？呃，小仙，小仙是求仙君，大人有大量，放过小仙一马吧。放你一马？嗯，自然是可以。至于姻缘阁，仙君，您这是在威胁小仙吗？今日天宫无用的仙官神体太多。 至于姻缘阁，待本座历劫归来之后再行定夺。怎么，还有话对本座说啊？没有，仙君放心，小仙定不辱使命，绝对不会出半点差错。小仙去准备了。三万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怎么一点都不记得了？